要你女儿的命。盟主，怎么样？我没事，你呢？周伯，你坚持一下，我带你去找胭脂姐姐。快走！走？我就这么走啊？走！周伯，胭脂姐姐，你救救周伯！胭脂，不用麻烦了，不要难过，我不喜欢看你难过。你能再答应我最后一件事吗？把我和阿修葬在一起，就在那株花下。